我是 Peter Pan。生成完用图生影片之后，这个变成影片了，这个也可以把它换成影片。接下来要教大家如何用 AI 生成自己的音乐。首先呢，你要先把你要的想象，比如说像这两个背景音乐，我想给它一个温柔的吉他声，在悠闲的假日坐在沙发上，然后享受温暖阳光，所以它就生成了这一些，你就打入这些的英文看到了吗？然后我就会选这第二段，听一下，听得到吗？再听一遍。假如说这段影片配合这个，好，然后幻想一下这个影片也是在动，然后也是配合着这段音乐。